1983年，那不是我结婚的第1年吗？我重生了。上辈子我被身边人骗得团团转，最后死在了后院柴房。最可笑的是，我当成宝贝养的孩子，竟然是我闺蜜和丈夫的私生子。既然老天给了我重来一次的机会，我定要好好谋划。这一世，我要有大好的前程。你们欠我的，我会连本带利讨回来。一如啊，妈给你送药来了。我给你炖的补药里，我可是加了点好东西。好个善良大方的婆婆，这一碗碗汤药分明是催命符。这药啊，得趁热喝。我等会儿再喝。一如啊，我听说你们单位要分住房指标呢。哎呀，你看你跟永刚住这套院子多宽敞啊，这新房指标不用也浪费了。那不如让给他弟弟永强，将来永强娶媳妇儿啊，总得有套房不是？果然如此。上辈子你把我辛苦争取的单位指标拿去给你那废物儿子，可惜了。这一世我绝对不会如你的愿。不给，单位指标是给职工的，不允许变卖赠礼，被发现要受处分罚款的。你这点小事儿，你3点钱就能解决了？顾一如，你爸妈死的时候，多少人都说你克亲人，是我坚持才让永刚娶了你。这个扫把星，这事儿必须帮永强解决了，这才是报答。要不是重生，我差点又被这张巧嘴骗了。当年我爸妈落水时，罗永刚就在旁边，极有可能是他见死不救，隐瞒真相。不给，给我走，走，你给我走！是我没本事，我不中用，我没办法给我儿子买套房。你要是不答应，妈就只能死在你面前了。天老爷呀，爹呀，娘哎，我的命咋这么苦啊！我一个人死了不要紧，可千万别拖累我的孩子。咋回事？哎呀！妈，你别寻思打架，你可别想不开你。快救人！救人！快帮忙！哎，下来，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来，快坐下，快坐下。妈，你没事吧？正好今天这个药还没喝，先给你喝。这药，你想害死我呀？啊，这药不是您给我熬的补药吗？难道这里面装的不是补药啊？哎呀，天老爷呀，我好命苦呀我！这不孝顺的儿媳妇要逼着我去上吊啊！等永刚回来了，我要让他给我讨个说法。那你让他来讨说法吧。自从嫁进罗家，我每个月的工资补贴都交给您保管，您这新衣裳都不舍得买，整天就着剩菜剩饭。现在来单位分房指标，您都要让给小叔子永强。你就算是上吊，这指标你就算是上吊，这指标我也给不了。哎，我说这几天国营商店的肉都被你给包了吧？哼，你好歹也给顾丫头留一口啊！我可是瞧见了，你儿子的午饭啊，饭盒里的肉都冒尖了。你胡说，你懂什么呀？这永刚每天干的都是体力活，我多吃点肉，这身体不都垮了吗？这女人每天清闲着，吃点清粥咸菜就行了。
这搁以前困难时期啊，这不都抢着吃吗？再说了，我不是一样也喝粥吗？这女人呐，她就得会持家，这钱都得省下来用到刀刃上，你们说是不是呀？永刚干体力活要吃肉，我天天上班就该喝西北风。我这半年的工资你到底花哪去了？今天必须要说清楚。不如这样，往后家里的钱啊由我来管，省得您拿着我的工资啊当自家钱贴补给你的小儿子，倒让我这个正儿八经挣工资的饿着。这哪还有剩的？这月都不够花。往后啊，您呢就安心的养老，家里的事儿就由我来操心了。您不是说那咸菜清粥好吗？往后啊，顿顿管够，也让您尝尝持家的滋味。下个月我就和美琴结婚。怎么回事？儿子，你可算回来了！你看看你这好媳妇儿，我说什么她都顶嘴，还把家里所有的积蓄都拿走了，这日子没法过了呀！伯母，您消消气，这气坏身体可怎么好啊？梁美琪，前世你踩着我的尸骨上位，这一世我要你血债血偿。都回去吧，这是我们家自己的事儿，没什么热闹看的。永刚，这事儿可没那么简单，你妈做事啊也太偏心了。我只是想给你弟弟争取一套房嘛，哪有你这么做嫂子的？连自家小叔子的终身大事你都不管。既然你回来了，那你倒是说说，你妈要我把分配的住房指标给你弟弟，出了事谁担着？被查出罚款少说也要800块。800呀，我就是想让你把房子借给你弟弟住一住，你心怎么那么狠呢？行了妈，这事儿回头再说。散了，没什么热闹好看的，都回去吧。一个个的不用上我做饭吗？这么闲吗？怡如，说实话，这事情是永刚哥做的不对，婆媳之间哪有不吵架的呀？可他总该站在你身边护着你啊！又来这招挑拨离间，上辈子我真是瞎了眼。你怎么跟他一起回来的？是在门口碰上的。怡如啊，你身体恢复的怎么样了？咱们小组的翻译项目明天就是最后的期限了。你也知道，我的水平实在比不上你，只能辛苦你了。对了，路过的时候呀，看到这条裙子，觉得你穿肯定好看。果然还是这一套，上辈子就是这条裙子哄得我熬夜翻译文件，最后功劳全被他抢走，踩着我的成果步步高升至副主任的位置，还把我赶出单位。这辈子我可不会如你的愿望，你就等着自食恶果吧。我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你等着。他们绝对没想到，上辈子我不仅把英语学得精通，还自学了法语。给你。怡如啊，谢谢你啊，那我先走啦。嗯。怡如，你先走啦。我都已经准备好了，你等着。嗯。他们绝对没想到，上辈子我不仅把英语学得精通，还自学了法语。怡如啊，谢谢你啊，那我先走啦。嗯。 嗯。
庆祝吧，我会在你最得意的时候打破你的美梦，让你体会深渊的滋味。美琴，天太晚，路又黑，还有几个地方在修路，要不你吃了饭就住家里吧？你跟一如是好闺蜜，也算是自己家里人。那谢谢永刚哥。上次你说想看的那2本言情小说，我借了，晚上我送你房间去。永刚哥，你还记着呢？看不看？看。真是恶心！上辈子我竟没发现这些龌龊的小动作，我看今晚他们还会不会在房间里偷情？美琴，多吃点肉，看你瘦的，不像某些人，在家里闲着，对厂里也没做出什么贡献，白下了粮食。谢谢伯母，您真是太疼我了。妈，你这话说的，倒是这汤啊，美琴该多喝点儿。美琴可是在哪都一点不闲着，瞧她那眼窝都凹进去了，可别是累着了。好啊，上辈子你们在桌下偷偷摸摸，我还以为是不小心碰的。这辈子你们依旧在我眼皮子底下苟且，拿我当傻子耍。既然你们非要往枪口上撞，我不介意帮你们。这出戏才刚刚开始。果然还是上钩了。永刚哥，你刚刚怎么那么厉害啊？人家都快吃不消了。这万一让顾玉茹听见，可怎么办啊？怕什么？他睡得那么沉，能听见个屁！永刚哥，这怎么回事？这也呛得我难受。快，你先出去！怎么了？那钱还在你那呢，我叫了半天都没有回音，会不会已经晕倒了？哎，底线这么浓，那8成是熏晕过去了。让开！哎，永刚，你干什么呢？哎，你怎么抱着美琴？哎，你怎么抱着美琴呢？他抱着那美琴呢，这什么事儿？你骗我！
大家别误会，刚才是我不小心踢翻了煤炉，没有失火，都回去睡觉吧。啊，罗永刚，合着大夏天的你点什么煤炉啊？啊，罗永刚，你跟美琴在里面孤男寡女的，你们做什么呢？是，可不是，大晚上的不清不楚的，伤风败俗啊！罗永刚，你对得起人家顾丫头吗？罗永刚呀，罗永刚，平日里看着你人模狗样的，原来你是这德行。呸！又是同样的痕迹。上辈子罗永刚说是不小心被蚊虫叮咬，我蠢，居然就信了他的话。这辈子可别想就这样糊弄了过去。永刚，你这脖子上的红印看着怎么那么像是口红啊？不是，是刚才美琴不小心摔跤蹭到我脖子上的，真的。一如，你别多想。一如，你听我解释，这就是一场误会。一如，过几天不是你的生日吗？永刚哥是专门过来找我商量给你惊喜的。哎，这都瞎吵吵啥呢？我儿子哪能做出对不起他媳妇的事呢？这肯定都是误会。我没想到事情会闹成这样。你脖子上的是我最喜欢的那条项链，我只跟永刚提过一次，没想到你真的给我买回来了，是送给我的吗？对，这是我专门为你准备的生日礼物。没错，永刚哥怕你不喜欢，才让我戴试试看。我很喜欢。辛苦美琴和永刚了，大晚上的关着门在房间里，原来一直是给我准备惊喜呀。可不是嘛，谁信呢？哎，你装什么呢？我怎么看这事儿都有鬼。深更半夜的孤男寡女，也就是一如善良相信你们的话。哼，当我们看不出你们这要龌龊事儿啊？就是。就别乱说，这一切都是误会。我家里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行了，凑什么热闹，都回家睡觉去。哎呀，回去，都怪闲事儿。现在还不能离婚。罗永刚在厂里是技术骨干，对外立着模范丈夫的人设。今晚的事最多算作风存疑，离婚太便宜他了。他还能继续风光，甚至和梁美琴光明正大在一起。我要让罗永刚声名扫地，丢掉他骄傲的工作，跟梁美琴狗咬狗过的凄惨无比，现在还远远不够。一如，昨天晚上真的是误会，我跟永刚哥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我知道啊，你们是在给我准备惊喜吧？怎么还有生日惊喜啊？除了金项链，莫不是还有翡翠手镯、珍珠耳环？听说厂里来了个新副厂长，还是留洋回来的，也不知道会不会为难咱们女工。我倒是觉得不必担心，
听说副厂长在法国时就牵头过中法技术合作项目，帮助过当地华工解决劳资纠纷。这样一个心里装着工人的人，没有什么坏心思啊。这croissant拼写错了，多了一个 t。瞎说，这可是李工同事翻译的，这可是咱们厂子最资深的。我也相信李工的水平。怡如，你就别挑刺了吧。法语里 instant 是形容词后缀，这里应该用名词 croissant， 而且这个 polo chocolate 也不对，中间这2个字母之间不能空格。空格不空格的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大家能看懂不就行了？就是小题大做。法语讲究严谨，空格错误会改变词义。polo chocolate 是固定词组，分开写就是错误表达。而且从法语角度，形容词修饰名词时废止又规则。你懂什么呀？秀慧大叔。美琴啊，平时我就劝你啊，别只顾着将心思花在打扮上，有空呢可以多看看书，查查资料，不然啊只会闹更多的笑话。要你管！哎，曾副厂长，您来看看，这翻译他跟我说有错。他说的对，的确是拼写错误。这块黑板可是要给外宾看的，闹笑话影响了厂子经营可不好。看来厂子里藏着不少人才啊。你好。你好，我叫曾嘉丽。你好，顾怡如。你是留过学吗？没有，我是从收音机和书摊上买回来的资料自学的法语。法语可不是那么容易啃的，能凭着自学到这份上，这股子钻劲和灵气，厂里真是不多见啊。曾副厂长过誉了。哦，对了，刚才听见你说一些法国的事情。不好意思啊，领导，我不应该在背后乱说话的。我是在那本《工人先锋报》上看到了关于您的报道，只是报纸上没有配您的照片。没想到您这么年轻，特别是您帮我们华工争取权益，这胸怀和担当一定能够推动我们厂的改革浪潮。没想到还有人记得这些旧事。既然你法语底子扎实，我那儿有一份中法贸易合同的翻译稿，能不能帮忙把把关？厂里要和法商谈设备引进，这事儿耽误不得。没问题。顾丫头，顾丫头呀！哎呦，你快回家看看吧，你婆婆带着几个人往你那屋里搬东西呢。还有你小叔子，我瞅着呀，是要占你那间空房。快走！看这情形，怕是要起冲突，他一个人未必应付得了。慢点儿，这是永强的新备肉，还有这口铁锅，刚从旧货市场淘的，别给我磕碰了。给我放到这屋啊！还有，把那柜子拿进去，先占着地方。住手！这里是我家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允许你们随便把东西塞进来的？哪里搬来的，统统给我搬回去！你这个贱人，我撞死你！你嫁给我们罗家，这儿就是我家，我让我儿子搬进来，你有什么不对的？再说了，我让你把单位的指标借给永强，你还不同意，让我儿子搬进来跟我一起住，有什么问题？你搞清楚，是罗永刚和我结婚后，你们才住进我家。这房子写着我的名字。
你想要照顾儿子，拿着东西去他家，我懒得管。但要住进我家，就是不行。哎呦，老天爷呀！大家都来看看吧，这就是我们老罗家娶的儿媳妇儿，真是厉害呀！都快把我这个婆婆给逼死了呀！为了让你们结婚，我是掏空了家底儿都给你们了。现在永强啥都没有了，我能眼睁睁的看着我儿子饿死吗？你说这些啊，没有用。你是嫂子的，你不说帮忙，你还这么自私，你简直就是白眼狼！当初要不是永强牺牲，那永刚没有机会念书吗？还有这工作，这都是你们欠他的，得还！而且你是我儿媳妇，你还敢顶撞我？永强，永强，进去！我看谁敢！你们罗家欠下的自己去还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当初结婚，这栋院子包括院子里的所有家具家电都是我父母攒下的。你跟罗永刚算是拎包进来，浑身赤条条的，一分钱彩礼没拿，连块像样的手表都没有。哎呀，这罗家是倒插门啊！这罗家真不是东西。这些年，你们吃的、穿的、用的都是我的，有什么脸面说掏空家底？我自私，你把我的工资都收走，每个月都给罗永强20-30块，我装作不知道。现在既然撕破脸，那咱们就把话说清楚，这些钱到底什么时候给我？那是我妈给我的钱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凭什么还给你啊？你妈半辈子都没有工作，哪里来的钱？不承认？好，我在家里丢了钱，找派出所来抓小偷，没有问题吧？超过100块，至少能让你在看守所待上一阵。别怪我不留情面，看守所至少也算是免费的地方。你好恶毒的警长，你好恶毒的警长，哎呦！你竟然敢推我！你反了天了你！这也太不像话了吧！明明是自己摔下的，却说是怡如推的，哪有这样当婆婆这么撒泼的？可不是嘛！人儿，都别管了，给我搬！把这些东西都给我搬进去，占着地方！今天只要有我在，谁都别想进！妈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蛮不讲理了？家里一间房子空着也是空着，让永强住进来怎么了？咱们俩好歹是夫妻，至于分得这么清楚吗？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你现在怎么变得这么不可理喻了？这人在吸血中，还真当我是当初那个任劳任怨的顾怡人。好，不用分那么清楚。那你把工资都交给我，家里的吃喝都由你分担一半。罗永强要住进来，每月给我80块钱的房租，我现在就可以让他搬进来。80块？你怎么不去抢啊？就这一个破房子，你租80块钱，你想钱想疯了吧你？我租80，我租，可以吗？曾副厂长，你确定要租吗？这80块可不是一个小数目。我是认真的。曾副厂长，你也看到了，这院子不太平，租在这里怕是会给你惹来麻烦。麻烦我倒不怕，倒是你一个人应付才更不容易。好，那我收拾一下，
过2天搬进来。顾一如，你还真是个不知廉耻的女人！你经过我同意了吗？就答应租给他。副厂长才来，你就想方设法的勾引他，见着一个男人就往上贴。曾副厂长，我们家的事情让你见笑了，这房子不租，麻烦您到别处去看看。你也配？顾一如，你个贱人，你竟然敢打我儿子！你个没爸妈的丧门星，你是不是还想克死我儿子？哎呀，我儿子好命苦啊，居然娶了你这么冷血无情的女人，连个房子都不愿意给我们，真是丧天良啊！娶了个不贤的，坑害3代呀！这些邻居们都是人精，以前以为婆婆是个好，现在看她嘴这么脏，再结合之前的事，都不难看出这罗家打的是要吃我绝户的算盘。我爸妈走得早，就留了这么一间院子给我遮风挡雨。刚结婚时，罗家说暂住，可转头就想着把房契改成自己的名字。现在还想着让小叔子搬进来，他们到底是想要跟我过日子，还是想要把我最后一点念想都抢光？这一家人要丧人家绝户，这不行！不要了！呸！感情之前对一如这么好，这得让人爸妈财产了。房契上写的可是怡如的名字，你们一家赖在这儿算是怎么回事？怡如丫头真是可怜，死了父母，还被黑了心肠的一家给盯上。哎，我说小叔子，你怎么有脸在这儿住呢？我看呀，这房子呀就租给曾副厂长。对，曾副厂长是个实在人，为人正直。怡如，你可以让他放心住下。顾一如，要不是我哥娶你，你能有现在的好日子吗？照你这么说，我爸妈留下的房子，我自己挣的工资，倒成了沾你们罗家的光。我记得上个月工厂才刚给大家开完普法会吧？恶意侵占他人财产是要负刑事责任的，要不咱们还是直接报警吧。永强，先回去。喂，我等着瞧。这就要受不了了吗？这还只是刚刚开始呢。哎，你听说了吗？副厂长住到顾怡如家的厢房了，1个月80块呢，这价钱可是普通工人大半个月的工资了。可不是嘛，她婆婆昨天在院里哭得那么惨，当儿媳的连小叔子都容不下，眼里只有钱，还大学生了，连基本孝道都没有。为了点房租，真是连脸都不要了。同志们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咱们厂新来的副厂长曾家里，曾副厂长，从法国考察回来，是咱们厂的技术骨干。新来的副厂长可真帅呀，这气质往那一站就跟别人不一样。这份文件是谁翻译的？给你，一如啊，谢谢你啊。非常好，曾副厂长啊，想见一见这位翻译员。是我啊，是我啊。小梁啊，这次的工作完成的非常好啊，给厂里争了光，回头啊给你报3等功。不愧是梁姐，我一直认为梁姐实力出众，
所以翻译在我们当中是1等1的厉害。没想到竟连法语也这么厉害，可不是嘛？这次可是法语翻译，让我照着书查，都得查10天半个月才能翻译出来，还不一定对。我们都要向梁姐学习，到时候评先进啊，我第一个投你。也没有大家说的那么厉害了，我也是一朝一夕积累起来的，应该共同学习才是。这说到底呀，也是我们翻译部共同努力的结果。所以今晚我请大家一起吃饭吧，就去街口新开的那一家红棉饭店，点几个硬菜，就当庆祝一下啦。梁姐真是大气啊，不仅扛下了最艰难的工作，而且还带着我们大家伙一块儿庆祝。就这不像有些人平时占着工位却毫无作为。得意吧，等会儿有你们好看。人飞得多高，就会摔得有多惨。好了好了，别说了，我们怡如也一直很努力呢。梁美琴，原来你就这点本事，那接下来你可要准备好了。报告厂长，这份文件是我完成的。这份文件是我完成的。我不清楚梁美琴同志为什么要认领这份文件，大家都应该清楚，梁美琴同志平时连法语基础对话都磕磕巴巴，而这份文件涉及高频淬火工艺的专业术语和商务条款，以他过往的水平，根本无法在短时间内完成如此高质量的翻译。你凭什么血口喷人啊？就算我以前发育不好，也不能代表我不努力啊！凭什么用以前的老眼光看我？你别以为你自己会几句法语就高人一等了。就是，美琴最近确实很努力。怡如，你不要太武断了。是啊，你不能否定人家的进步，只顾往自己身上揽功劳吧？什么人呢？这是这么小心眼。怡如，我知道你是羡慕我的翻译文件被厂长给夸奖了，毕竟这是我们厂里和法方首次合作数控机床的重要文件，意义重大。但我们朋友一场，你也没必要这么污蔑我吧？厂长，我可以看一下吗？既然梁美琴同志坚持说这份文件是自己翻译的，那请问这份翻译文件涉及我厂研发的超金研磨配套高频淬火技术，涉及如此复杂的数据和专业词汇，你为何能在短时间内把内容全部都翻译出来？那是因为我认真查阅，做足了功课，这么重要的内容当然要全部翻译出来。你错了，虽然厂里没有明确的保密要求，但我为了防止技术外泄，还是选择隐去了一些关键信息，例如温度参数、冷却介质配比这2项核心数据根本就没有翻译出来，而你连文件里关键信息缺失都不知道，还敢说自己翻译过？就是简直不对，怎么会这样？难道真的不是他？我只不过是一时疏忽忘记了，你别拿这点漏洞大做文章啊！梁姐，你偷了人家的翻译件，现在还在这嘴硬，要点脸吧。就是平时装模作样，这下原形毕露了吧？既然梁美琴同志坚持说是自己翻译的，那对这文件内容应该了如指掌了。请问 Force Major 条款对应中文的哪页哪行？还有法方要求的高频淬火设备验收标准，在翻译文件里用的是 Dapsila Dictation 还是 Lomba de Sen？ 自己翻译的文件，连这些最基本的条款都翻译不出来吗？我当时是一个字一个字翻词典找的，现在想不起来也很正常。例如，你别得寸进尺了，居然还在嘴硬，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那接下来就容不得你辩驳。梁美琴同志，你在这个法语到底是什么意思？
diction per 顾宜如。这行法语的意思是顾宜如意，是我的属，是我的属。所以，到底是谁偷了谁的翻译成本？错怪一如。是啊，绝对是他偷一如姐的。我也相信一如，一如的水平呀，我们都是有目共睹的。对，难道真的是他偷的？早知道刚刚不帮他说话了。一如啊，谢谢你啊。原来那天他就设好了局，但我跳进圈套。陆亦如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聪明？难道之前是我想错他了？顾亦如同志翻译水平高超，心思也很缜密。看来事情的真相已经很清。一如，我这几天身体不太舒服，脑子昏昏的，拿文件时手忙脚乱的。现在仔细看来，才拿错了你的翻译件。我真不是故意的。梁美琴，你窃取同事的成果，你这品性有问题。扣除半年奖金和单位工资，记大过一次，写入人事档案。如有再犯，立马开除。我们不需要品行不端的人。顾亦如，这个仇我一定会报回来。梁美琴同志，请你注意态度。拿错文件，说的好听，狐狸尾巴都露出来了吧？偷东西啊，都不会找一个高明点的借口。梁姐这演技，不去演电影啊，真是可惜了。就是。Procedure deletion， 公安是无钥匙。Perform the scene. Die Helen, Police Police. Mercy Cool， Shannon D Honey。我知道你都看在眼里，你让我自己处理这些事，是因为你相信我的能力，这就是我谢谢你的原因。你完全可以捍卫自己的权益，我能做的只是尊重，并且支持你。小顾啊，你这份文件呀，翻译的真漂亮，法方代表看了以后，那是直竖大拇哥呀。翻译科呀，缺一位副主任，你业务硬，责任心强。你愿不愿意担起这副担子呀？我愿意，谢谢厂长，谢谢组织的信任。哎，你不用谢我，是曾副厂长啊，上周在党委会上建议，要给技术翻译领域表现突出的同志啊晋升的机会，所以呢，才有了这个空缺。有能者居之，这本就该是你的。没错，这本就该是属于我的。我只是把被夺走的东西拿回来而已，但是这可不是结束。梁美琪，好戏才刚刚开始呢。你先看看满不满意，要是觉得不行，房租钱我退给你。很满意，屋子朝阳，窗户也很大，通风也不错，能租下这一间屋子，80不亏。那就好，那我再收拾一下。哎，不用收拾，这已经很干净了，剩下的活让我自己干就行。那怎么行？你是副厂长，不能让你干活。回来。一点小活而已。一路同志，你先去外面休息吧。那你吃饭没？我去给你做点吃的。80块的房租实在不便宜，我收着都觉得是占便宜了。好呀，确实有点饿了。那行，那你先收拾着，我去做饭。嗯。
一如，你和罗永刚之间，恕我冒昧，只是罗家人的做派实在难称得上真心对待。我有些好奇，当初你为什么选择跟他在一起？我父母走得突然，那年夏天的暴雨把我家的小船打翻在河里。那时的我整日浑浑噩噩，是永刚整日陪在我身边。婆婆帮我熬汤药，小叔子帮我处理后事。后来永刚提出了结婚，我就答应了。可有一日，城里的王会计喝醉了酒，无意之中说漏了嘴。那天永刚就在这岸边看着，他既没跳下去救人，也没跑去喊人。他们怕是想吃绝户吧？这些年，你受了不少苦吧？我做过一个梦，梦里我病入膏肓，被赶到柴房独居，他们却连1厘米都不愿意施舍给我。饿死了才好，什么浪费粮食！这病啊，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。他是我跟美琴的亲儿子。后来，不过幸好醒来了，一切可以从头开始。那时的我太傻，被那些所谓的虚情假意蒙住了眼。你不是傻，是太善良。善良本是珍宝，可若没了锋芒，就成了豺狼虎豹的诱饵。但现在的你，眼里有光，心里有底，这样很好。谢谢你。原来被人理解是这样的感觉，就好像自己独自在黑夜里走了很久，终于看到一盏亮起的灯。一如，不好了！我家那口子刚从相国回来，说看见你小叔子带着一帮人往这边来了，永刚也在里面，看样子他是想帮他弟硬搬进来。看来他们是算准了我搬进来的日子，是想故技重施。他们休想，我绝不会让这些吸血鬼得逞。永刚哥，这是怎么回事呀？谁知道他犯什么浑？好好的房子不给我弟，非要租给那个什么厂长。想攀高枝我可以理解，可是也不能踩着自家人往上爬呀。永刚哥，你多委屈啊！杨美琪，你可真是记性差。昨天你拿着我的文件冒领功劳，今天就这么急着在我面前装无辜啊！我呸！瞧瞧啊，长得人模狗样的，原来啊一肚子坏水。知人知面不知心的，连人家的劳动成果都敢抢，心肠比那墨斗里的墨还狠。这件事就是个误会，我都已经解释过了。一如，你为什么还要揪着不放呀？哦，一场误会就能让厂里下这么重的处分，扣除半年奖金和当月工资，记大过处分，写入个人档案，被警告开除。你当大家伙都傻子呀？我能作证。哼，昨儿个在厂里，厂长当着大家伙的面都说了，这事儿铁板钉钉，你还想狡辩？是。天哪，写入档案，这可是跟一辈子的污点，以后评先进涨工资可都别想了，这都全完了。可不是嘛，这记大过呀，档案里一笔一划都记得清清楚楚，你就是跑到哪儿啊，都脱不掉。够了，一如，你为什么非要针对美琴？她又不是故意的。
你翻译水平这么高，帮忙的怎么了？大家都是一家人，非要闹得这么难堪吗？顾一如，你个丧门星，不孝顺的恶媳妇，放着自家小叔子不让住，非要租给一个外人，你安的什么心呢？是想把我们罗家的脸丢尽吗？当初我儿子不知道怎么就瞎了眼，娶了你这个狼心狗肺的高姐。我看曾副厂长住这儿合理，那人家一如的房子爱租给谁租给谁住，那房本上明明白白写着他的名字，难道还想抢抢不成啊？再说了，当初让曾副厂长入住，那满院的邻居听得清清楚楚，现在想反悔，怕不是为了惦记那点房租？你想钱想疯了吧你？就是当初说的好好的，我看呀，他就是眼红人家顾姑娘的房租。你放屁！是他威胁我们要报警。我都问了隔壁街的季婶了，人家都说了，要保护老人，不能不孝顺，怎么认一个儿媳妇领着外人进门呢？混个季婶，巧了，我怎么听说季婶的儿子正打着邻居寡妇家的房产主意？你们凑一块儿商量的是怎么吸干我的血，吞掉我的房吧？今天又来到，他是季婶在背后给你们出的馊主意。永刚哥，别冲动，咱们没必要跟他们置气啊。哼，行，听你的。这郎情妾意的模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们两个才是正经夫妻。就是，上次大晚上的孤男寡女的抱在一起，要不是突然起火，指不定闹出什么丑事呢。就是，你当我们眼瞎呀？那天那衣衫不整的样子，清白早没了。你们，哎呀，翻了天了！这房子也有我儿子一半啊！你看看人家美琴，人家哪像你这么不识好歹呀？当初啊，要是美琴嫁到我们家，哪有这么多脏？妈，别乱说，美琴可是一如的好闺蜜。好一个闺蜜，闺蜜不帮着我说话，反倒帮着外人。明知道罗永刚是我的丈夫，还这般勾勾搭搭，作风可真够正派啊！是我的丽晶。哎呀，是我看错了顾一如啊！哎呀，你没了父母，我儿子可怜你，对你好，没想到结婚以后就这么回馈我们呐！哎呀，我们家人怎么这么的贫苦啊？都被这个顾一如给骗了呀！你说这话亏心不？要点脸不？哼，我活了大半辈子了，就没见过你这么颠倒黑白的。妈，是顾一如冷酷无情，咱们不跟他一般计较，谁让我跟他结了婚呢？把软饭硬吃说的这么清新脱俗，我真是大开眼界。你们母子吃我的用我的，现在倒成了受害者，简直就是厚颜无耻！真不敢想象，工厂里维护机器的工人竟是你这种狼心狗肺之徒！我呸！哼，我真应该向厂长好好汇报汇报，免得你哪天为了利益做出偷工减料、危害工厂的事儿。这是我们家自己的事儿。再说了，顾一如也没有表面上看的那么简单。我只看到你们这一家子对着他咄咄逼人，所以这房子我租定了。我倒要看看谁敢闹事。算什么东西？信不信我撕了你！这么猖狂，还想打人呢？听说他曾副厂长是京城来的，背景深厚，他还敢这样嚣张？这下有好戏看了。罗永刚呀，怕是要倒霉了。作为工厂的技术工，技术重要，人品更重要。工厂可容不得道德有瑕疵的人。另外，你母亲刚才辱骂了顾一如，是不是该道个歉啊？我给曾副厂长，抱歉，打扰了。
请问曾副厂长在吗？林秘书，林秘书，找我什么事儿？曾副厂长，这是苏联专家刚传过来的设备调试参数。厂长催着您亲自确认，明天还要开协调会。现在可没人护着你了吧？想让我跟你道歉，做梦吧你！妈，别说了，道个歉吧。让我道歉，凭什么呀？我都一把骨头了，让人记在我的头上欺负！哎呀，老天爷呀，你咋不睁开眼看看呢？哎呀，伯母，您消消气，别气坏了身子。既然怡如不肯松口的话，那我替您赔个不是，毕竟你们都是一家人，何必那么计较呢？顾怡如，你看看人家美琴，再看看你这个丧天良的！永刚啊，早知道娶了美琴多省心呢，何苦绕那么大一个圈子？当初就不该那么让他爹娘落水！当初就不该那么让他爹娘落水！你说什么？这里头还有猫腻，竟然跟他们有关系！我妈胡说八道的，她的意思是怪我当初没有能救你爸妈。我早该想到了，我原以为你懦弱无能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我爸妈溺亡，原来你早就觊觎我家的财产，还要给我安一个坑死父母的罪名。林秘书，有件事需要你帮忙。顾玉如父母当年落水的事，需要你帮忙调查清楚。我还听说，当时有目击者看到罗永刚就在现场，也希望你一并了解清楚。这件事事关重大，务必谨慎。曾副厂长放心，我一定尽力。好啊，既然你们听记者的话出尔反尔，那我现在就报警，咱们一块去派出所把话说清楚，一并调查我父母落水的事。我倒要看看法律会不会护着你们这些豺狼。一如，你别冲动，永强他不住了，咱们俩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有话好好说，你别报警。今天我就把话放在这，不仅罗永强住不进来，你们都得给我搬出去！你们都得给我搬出去！一如，你别冲动，你爸妈当年溺水那天，我真的只是路过，我不会游泳，我只能眼睁睁的。我也很自责呀。永强他不住了，曾副厂长想租就租，但是我和妈不能搬出去啊！咱们结了婚就是一家人。哎呀，大伙儿给我评评理吧！儿媳妇要把钱婆婆扫地出门了，这还有天理吗？这是我的房，我有权利让谁住不让谁住。不愿意搬是吧？那我明天就去街道办申请离婚。按照婚姻法，你们一个都别想赖着。一如，不离，我对你是有感情的呀。永刚哥，现在不能离，等他的房产、存款到手了再说。这悄悄话说的，还真是一副郎情妾意的模样啊！你少血口喷人，倒是你不孝顺婆婆，心思歹毒。要是我婆婆的话，我肯定会把她当成亲娘一样伺候，洗衣做饭、端茶倒水，绝对不会让她受一丝的委屈。
美琴呐，还是你好啊！我算是看清了，早知道啊，就该娶美琴这样的好姑娘当我的儿媳妇。我呸！你不看了吗？这一家人的丑恶嘴脸藏不住了吧？我早就说了，这俩人早都勾搭在一起，合着我欺负一如，搬出去对，不然呢，指不定怎么欺负一如呢。对，房子明明是顾丫头的父母留下的，罗家人厚脸皮赖了这么久，就该搬出去了。妈，别再说了，再说我就完了。我说什么了？我都是为你好啊！为我好？我看你就是为了永强，为了你的私心。你说什么呢你？狗咬狗的戏码终于开场了。哎，我不管，反正今天永强必须住下来。你是他亲哥，你必须帮他。妈，房子一如想租给谁就租给谁。永强都这么大了，成天只知道游手好闲。要不是你从小就把他捧在手心上，他至于现在连个正经工作都没有，只知道在家啃老吗？上个月运输队有个活，他才去干了3天就嫌累跑回来了。现在有什么脸面要住的地方？罗永刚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现在都成了我的不是了？大哥，你这样说就没意思。小时候家里穷，你上学的钱那都是妈省吃俭用一分分抠出来的。你现在有工作了，有老婆了，你就嫌弃亲弟弟了。永强，你还真会往自己脸上贴金啊！你摸摸自己的良心，这些年你都干过什么？初中没读完你就辍学，成天只知道和你那帮狐朋狗友喝酒聊天赌博。这么些年，你败了家里多少东西？哎呦，我的永强啊！好啊，你翅膀硬了就赶我们出去！我怎么生你这么个笨人啊！行了，把永强安顿好，明天就去找工作，省得在这丢人现眼。我不管，你今天妈，真去派出所，咱们占不到半点理。你自己看看周围这些邻居，哪个不是在帮他？我不管，我明天要住，我睡大街去啊！我。曾副厂长，街道办的严科长家就住在附近，要不我去联系他，让他稍后过来一趟。法治社会讲究证据，房屋归属、纠纷缘由都可以去街道办调解清楚。如果有人蓄意滋事、扰乱治安，派出所也绝不会坐视不理。也好，有第三方出面调解，事情也更能清楚些。曾副厂长举手投足间的儒雅，还有这份从容不迫的气度，永刚哥和他相比逊色了不少。妈，带永强去住宾馆吧。快去吧。哎呀，美琴呀，哎，我记得你们家是2室1厅，你一个人住多浪费呀！你这么善良大方，又是永刚的好朋友，肯定不介意永强住进去吧？啊，肯定不介意永强住进去吧？啊！我不过随口说2句场面话，就蹬鼻子上，真当我这是收容所？美琴啊，你咋不说话呢？你跟永刚关系这么好，现在他亲弟弟就要露宿街头了，这点小忙你不能不帮吧？伯母，我家里最近在收拾，乱得很。美琴呐，你可是个懂事的好孩子啊！现在永强没地方住，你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他睡大街吧？那行吧，伯母，你先别着急，我这就把钥匙给你。还是美琴贴心，那我先带永强回去歇歇啊。永强，
咱们走。妈，顾一如，都怪你！要不是你，我怎么会落到这步田地啊？我定要你！什么？他们都走了，你还在这干什么？曾副厂长，一如家这房子啊，确实不错，离厂子又近，上下班可方便了。要是早知道副厂长要租房子的话，我应该多劝劝一如的。这80块钱一个月，确实贵了些，一如应该给您打个折才是。这房子是你的吗？房租多少，似乎和你没什么关系吧？听你这话，你倒是像这房子的主人了。还想在曾副厂长这儿献殷勤，可惜他不是罗永刚，不吃你那一套。先吃萝卜淡操心，人家租房子关你屁事儿！肯定是想攀高枝儿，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啊。怕是看见人家曾副厂长一表人才，春心荡漾了哎！曾副厂长，请进。客厅的箱子我已经挪到屋檐下了，防潮。需要帮你收拾屋子吗？不用，今天这件事闹得这么难看，已经很麻烦你了。你是厂里的骨干，以后咱们也是邻居，关心你是应该的。这张床是我爸当年亲手打的，窗帘是我妈亲手缝制的。曾副厂长，当年警察结案说是意外，可我总觉得……你放心，交给我。这大沙发，比我哥厂里的铁疙瘩强10倍。还是人美琴会过日子，这家具可比顾家的气派多了。呀，哎呀，这里有块肉，晚上给永强做个红烧肉面。好。哎，美琴，吃你块肉，你不会舍不得吧？当然不会，还是美琴人好啊！你看看。人美琴多懂事儿啊，不像你老婆，连婆婆都容不下。永刚哥，你总不能把我这儿真的变成免费旅馆吧？你让你弟弟住进来，我一个姑娘家传出去名声多难听啊！大哥，
住这儿多舒坦啊！你早知道就住这儿好了，何必呢？人家美琴对咱们好，那是她一片好心。住在这儿终究是不方便，咱们又不是没地方住。不方便？那顾一如跟那什么副厂长肯定是看对眼了。那副厂长护他护得跟眼珠子似的，你怎么回家？如果不是你有家不能回，我会拉下脸带着你弟弟来找你。我能死乞白赖的住在人家美琴家？我有钱，咱们住旅馆总行吧？住旅馆？你怎么把钱给烧了呀你？哎呦喂，你爸死得早哎，我一把屎一把尿的把你们给拉扯大，这日子才刚好过一点儿，你就开始花钱大手大脚了。你到底有没有考虑我这个当妈的呀？行了，再去找顾一如聊聊。对，明天必须让他先认错。一如，都是你害的，有没有这烂摊子，把我家糟蹋成这样？这笔账迟早让你10倍奉还。顾一如，你还真是铁了心要把我们赶出去吗？你来的正好，赶紧把东西搬走，省得占地方。搬完了，咱们去到街道办。去街道办？离婚。新修订的婚姻法写得清楚，夫妻感情破裂，经调解无效，准予离婚。咱们这情况，街道办的同志一看就明白。我不同意。顾一如，你疯了！好好的日子不过，离什么婚？就他家事儿。来的正好，今天这婚你不想离也得离。这些年我受的委屈，也该让街坊四邻都评评理。罗永刚，你真当我是傻子，什么都不知道？罗永刚，你真当我是傻子，什么都不知道？上回你们在屋里苟且，说是给我准备什么生日惊喜，可那条项链根本就不是给我准备的吧？就是啊。你胡说！那条项链就是给你准备的，只是一直没来得及送。梁美琴花钱大手大脚，是出了名的。就她那点工资，刚够自己买雪花膏和一些布料，哪里攒得出钱买金器？你每个月比我多15块的技术津贴，却总说厂里效益跟不上没发钱，转头就把钱塞给他。我给美琴钱是让她帮我给你买毛线的，谁知道你每次总说颜色不喜欢，所以那钱自然就放在她那儿了。是吗？那他手上的金镯子，敢说不是你买的？百货大楼金铺的钟师傅认识我，敢不敢现在就去问问他？上个月是谁带着一个穿碎花裙子的女人去挑首饰啊？你血口喷人！我那是给我妈买的，美琴她只不过是跟着帮忙挑选。我妈她老人家辛苦大半辈子了，带点金器怎么了？就是这般巧言令色。罗永刚，我们结婚快1年，你没交过1分钱家用，这就罢了。我为了爸爸，把你当成唯一的依靠，把婆婆当亲妈待，结果你们就是这么对我的。是，哼，你这种男人留着干啥？必须离！一如，你不用怕，咱街坊邻居都能给你作证。对，你太不是个东西了，吃软饭还搞外遇啊，搁谁都忍不了。让美琴扶着您啊，倒像是正经婆媳，赶紧离了这婚，好彻底成全你。不行，我绝对不同意。大不了我把工资全部交给你保管。你在说什么混话呀？这男人才是一家之主，
公司怎么能交给女人去管呢？这要是传出去了，不被街坊邻居笑掉大牙呀！咱们罗家以后还怎么抬头见人呢？啊，这工资都给他了，那他以后还能翻了天去？这你弟弟娶媳妇的钱，我生活的钱从哪来呀？难道你想让我喝西北风了？永刚哥，你把工资给交出去了，咱们俩以前存的那点钱早都花的差不多了，这以后咱们买电视这家里的钱从哪儿来呀？美琴，这只是权宜之计，先把它稳住，这婚绝对不能离。职称评定马上就要公示了，这节骨眼上离婚，厂里肯定会把我撸下来。再说了，他的房子我还没到手。我没闲工夫陪你们磨蹭，赶紧把行李搬走，现在就去街道办，要不然我直接去派出所报侵占住宅。一如，我都答应把工资全部都交给你了，以后家里大小事儿我全都听你的，我一定好好对你。你怎么还是这么固执呀？咱俩结婚都快1年了，这时候离婚像什么话？传出去也不好听。厂里的那些长舌妇还不得把你嚼成筛子？罗永刚果然死皮赖脸，既然敬酒不吃吃罚酒，那我也不必再给你们留脸面了。这一切都是你们自找的。罗永刚，这婚必须离。我要是猜的没错的话，梁美琴怀了你的孩子。太像话了，就是呀，你胡说什么？这没有的事儿。怎么可能？连我都是今早醒来觉得恶心反胃，才隐隐怀疑自己有孕，连永刚哥都没来得及告诉我。顾一如怎么可能知道？难道他能未卜先知？不可能的。上辈子你们偷偷生下私生子，算算日子，可不就是这个时候怀上的？你为了跟我离婚，故意编造这样的谎言来诬陷美琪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这话要是传出去，她一个女孩子以后还怎么做人？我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去医院检查一下便知。尴尬。美琪，你是真有了啊？不是我的，是顾一如故意栽赃陷害我。永刚哥，你在说什么呀？你是想耍赖不负责吗？你是想耍赖不负责吗？好家伙呀，原来是这样，这算什么事儿啊？还没结婚呢，那肚子都搞大了，这走几年都拉出去游街了。你真不是个东西。就是嘛，你说人家都有媳妇儿啊，你看上赶着都往上沾，这下好了吧？肚子搞大了，这几辈子呀就完了。可不咋，依我看呐，这婚必须离。哼，一如咱别怕，咱现在就去街道办，让他们一做主。像这种男人还不赶紧踹了啊？留着过年呢。离了好，离，赶紧离了。哎呀，这个啥？哟，我是街道办的陈主任，今天下午来片区走访，碰见曾副厂长跟我说，这里有家庭纠纷，涉及到离婚问题，我就过来看看能不能帮忙处理一下。辛苦陈主任了。这边的事情确实需要好好调解。顾一如同志是厂里的骨干，遇到这种家庭纠纷，也会影响他的正常工作。罗永刚、顾一如是吧？根据婚姻法第3章25条，夫妻双方感情破裂，经调解无效，准予离婚。刚才听诸位邻居反映，还有曾副厂长提供的情况，你们这事了调不了，直接办手续吧。罗永刚，我们夫妻多年，就到今天为止了。这个是离婚申请书，我已经签好字了。夫妻多年，罗永刚，算上上辈子那些年，一共和你做了8年夫妻。当年的夫妻之爱、亲人之情，
尽数毁在了你的手里。如今走到这一步，都是你自食恶果。终于结束了，曾副厂长，谢谢你。不用这么客气，以后我们就是一个院子的邻居了，抬头不见低头见的，叫我家里就好。总叫曾副厂长，倒显得生分了。那我在厂里还是叫你曾副厂长，私下里就叫你家里同志吧。这声谢谢必须得说，你每次都在最关键的时刻出现，帮我解了围。这是他们作茧自缚，若不是因为罗永刚婚内出轨，一家子贪图房产，也不会落到这般田地。对了，你是怎么知道梁美清怀孕了？他们背着我苟且了这么久，闹出这种事也在情理之中。所以你是猜的？算是吧。你还记得我跟你说过，我做过一个梦，梦里我和罗永刚收养了一个孩子，我把他当成亲生孩子一样对待。可后来才发现，他是罗永刚和梁美琴的私生子。不说这些不开心的了，我离婚了，这是大喜事。前面街角新开了一家红棉饭店，我请你吃顿饭吧，就当庆祝我重获自由。好。长江长城黄山黄河，在我心中总前进。二位请慢用。我和老板是旧识，他也是从京城过来的。以前他是国营食堂的掌勺，手艺自然是不错，但总说被条条框框捆着手脚。现在好了，这政策一放开，他又揣着3年的积蓄，就盘下了这家小店。每天天不亮就去码头挑鲜货，晚上关了店还得盘账。不过，比在食堂时精神多了。确实比国营食堂要灵活得多，买菜不用凭票，定价也能自己说了算，这才是政策放开的好处。能者多劳，多劳多得。像咱们厂不也在实行计件工资吗？道理是一样的。你倒是看得很通透啊！老板的侄子上个月开了个电子厂，招了10几名员工，专给收衣机做零件，这订单都排到年底了。就连咱们厂的零件啊，有一些也外包给了个体户做。没错，上辈子到了1985年，个体户的春天就真的来了。那时候国营厂的外包业务遍地都是，这是必然趋势。市场经济火热，才能致使技术进步。像咱们厂的一些标准件和附属零件交给个体户加工，成本也能降下来不少。而且《人民日报》也发表了社论，鼓励个体经济参与社会主义建设。市场经济火热，外资入驻，进出口贸易做得红火。政策放开了，机会就在眼前。你似乎有想要离开厂子的想法，是吗？你是不是觉得我这个想法很疯狂？毕竟国营厂的铁饭碗，谁不想？上辈子跟罗永刚提过这想法，他当时就骂我不知好歹，放着厂里的铁饭碗不要，一家人更是指着鼻子说我疯了。不过现在才1983年，觉得这想法疯狂也很正常。不会。所以你也支持我的想法，对吗？现在这个时代，许多人缺的不是技术能力，而是在机遇面前的眼界、勇气和决断力。政策都在往前跑，咱们的思想总不能一直停在原地吧。Alice Kuhasha。大家都过来一下。
刚刚啊，接到上级的通知，有一批苏联进口的设备急需俄语翻译。厂长，我可以，俄语是我的强项，您给我个机会吧。虽说美琴最近那件事儿闹得不好看，但论俄语水平，她确实是专业的呀。别了吧，谁不知道他那些丑闻啊？整天心思都在男人身上，哪有精力搞翻译？要是译错了，耽误了事儿，谁担得起这责任呀？厂长，之前的事情我已经受到了记大过处分，工资也降了。这次我就想好好表现，证明我还能为厂里做事。美琴，不是我不给你机会，你这未婚先孕的事儿现在闹得沸沸扬扬，厂里边都知道了。上级要是问下来，不好解释。再说了，这个任务急，天天都得加班，你这身子骨啊，受不了。一如，我可听说你的俄语不错呀。作为翻译科的副主任，这项光荣的任务就交给你吧。谢谢厂长，我一定保质保量的完成。我自己来就好。你看你啊，淋湿了大半，赶紧回屋洗个澡换身衣服吧。我去烧个饭，反正也是一个人，晚饭就一起吃吧。你先去洗吧，淋了雨别着凉了。晚饭我来煮，正好让你尝尝我的手艺。你会做饭啊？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突然想起，自从爸妈走后，已经很久没有人特意为我做过一顿饭了。跟罗勇刚结婚的那几年，每天都是我围着灶台转，煮一大家子的饭菜，都忘了被人照顾是什么滋味了。那我以后就经常做给你吃。啊，我先回屋换身干净衣服，你也赶紧回去换身干的吧，不然真感冒了。这是家里落下的，没想到他的字迹这么好看，笔锋遒劲又不失秀气。入夜时再一杯，让身体弥漫愉快的疲倦，从胸口到浑身。我先出去了。我短暂的爱上这世界，不是故意的。这样的世界只在今夜。是故意的也没关系。这是怎么了？这种心慌意乱的感觉，连上辈子都从未有过。只在今夜。只在今夜。只在今夜。只在。为何一转眼，时光飞逝如电，看不清的岁月，抹不去啊，你尝尝这个，炖了足有半个小时，连土豆里都藏着肉味。
没想到曾副厂长还真是深藏不露呢。你喜欢吃，下次再给你做。好啊。哎，对了，厂长把苏联那批设备的翻译任务交给你了。上午刚通知了，下周一又得交初稿。我突然想起一件事情，我今天下午去仓库查资料，听见梁美琴在跟仓库管理员打听那批设备的到岗时间，还追着问技术科是谁负责对接安装的。防人之心不可无，他最近这段时间在厂里处处碰壁，保不齐会在这上面动手脚。等你一完，我找技术科的老周再核对一遍。他和苏联专家打过3年交道，术语方面很熟悉。家里，谢谢你啊！我怎么感觉你已经猜到了？你就一点都不惊讶他会出手对付你啊？梁美琴的性子我太了解了，她现在在厂里处处受排挤，工资降了级，嫉妒评优也随之落选，街坊邻居凑在一块更是没少议论她的事。我还听说她远在徐州的父母原本在弟弟家带孙子，还特意给她写了信，说是要跟她断绝关系。她能忍下这口气，不伺机报复才不正常。是，狗急了是会跳墙的，这种时候最容易急眼了。梁美琴走到这一步都是她自找的，可是她从来不会在自己的身上找原因，永远把账都算在别人的头上。她想要报复，我接着便是，绝不会让她得逞。梁美琴8成是想在翻译稿上做文章，等设备安装出了问题，就把责任全推到我身上。如果真是这样，梁美琴，就别怪我让你自食恶果了。天天放这破歌，烦死了！美琴，这都快8点了，你怎么还坐在这儿啊？以往这个时候啊，顾一如早就把热汤端上桌了，你好歹也搭把手啊！伯母，我这怀胎还未满3个月，医生说胎象不稳，劳累不得。这万一有个损失，你那金孙可就……哎呀，哥，今天晚上吃什么呀？鸡蛋羹、炒豆角、胡萝卜丝炒肉丁。要不然咱们还是出去粥铺凑合一顿吧。巷子外那鱼片粥卖还挺香。再说你这厨艺也不好啊，上做菜都没手。有的吃就不错了。你以为还在顾一如家呀？有这功夫，你出去找点活干，哪怕去码头上扛大包，也能补贴点家用。凶什么凶啊！自从你和顾一如离婚之后，咱家过得还没以前好。最起码顾一如做饭做得好吃，干家务也勤快，每个月还能存点工资。闭嘴！晚饭你们自己想办法，我出去散散心。不是，你这孩子，永刚哥。怎么走到这儿来了？不，晦气！你看，星星都出来了，明天准是个好天儿。上辈子每天围着罗家人打转，被大大小小的事压得喘不过气，根本没有闲心抬头欣赏夜色。原来头顶上的星空这么璀璨，是我错过了太多好光景。有一个弯弯的月亮，这种心跳漏了一拍的感觉，难道我真是铁树开花，
喜欢上了他。小桥的旁边有一条弯弯的小船，刚才在想什么呢？小船悠悠，是那没什么，在思考一些事情。什么事儿？我有一些猜测，可能听起来有一些荒唐。你说，我听着。这几年的政策越来越火，我觉得明年会进一步扩大企业自主权，允许国营厂搞横向联合。咱们厂的手表齿轮配件，说不定能往深圳那边的个体户厂子销了。就连精密机床组装，说不定都有乡镇企业来接分包活。的确有这个趋势。现在很多民营企业都在打听车床配件的标准。我还猜6、7年后，咱们厂的补偿贸易都能做到欧洲很多地方去，不用只靠法国一家合作了。有些技术还能反过来出口呢。我相信你。家里你是不是也想过离开厂子了？其实我一直都在筹备。那让我猜一猜，你是不是想办个精密配件加工厂来接外资企业的订单？顾一如同志果然很聪明啊。那我是猜对了。嗯。我还有一个猜测，我猜你是从军区大院出来的。怎么说？厂长每次见你都客客气气的，上次军区来考察精密机床，街道办的王主任还亲自陪着你。还有你这块手表，表盘后刻着的编号似乎是军区工厂的特供款。好眼力。所以我猜对了。我祖父是东北军的老参谋，父亲在总装备部当技术顾问，算是少将军衔。我17岁时在法国学精密机械，毕业时就被安排进了部委。可是后来我看南方改革开放搞得红火，我就想着带着技术去基层试试，毕竟咱们厂的车床精度在全国都排得上号，在这里能把能力用在实处上。看来我们的曾副厂长心中自有天地，从不被身份框住。政策越来越活，机会越来越多，所以外面的世界你要和我一起闯一闯。一如姐，你的翻译文件放到资料室了吗？已经锁进铁皮柜了，总算能松口气了，我眼睛都快熬花了。哦，事关重大，记得把柜子钥匙交给资料室的老张保管啊。放心，我已经放在了老张的桌面上了。那就好，这可是厂里的宝贝图纸，紧张些总没错。哎，对了，一如，上次你教我的那个法语语法，我总算是弄明白了，多亏了你。不客气。哎呀，走了，咱们去饭堂吃饭吧。我听说今天有粉蒸肉，要是去晚了可就吃不到了。而且一如姐最近很辛苦，咱们多吃点补补啊。走吧。行，好，一起走吧。好。是吧？炒蛋可好吃了，我也觉得，咱们多吃一点。对。这群人以前天天围着我转，捧我是翻译和一枝花，现在倒好，个个都奉承顾一如。不就是升了副主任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等着瞧吧，我一定让你笑不出来。梁美琴听见钥匙的事，心里那点歪念头
珍宝又冒出来了。不害人就不会害己，你若非要往绝路上走，那地狱无门，到时候可别怪我没给你留余地。一如，赵婶下班了啊！一如呀，这西瓜看着真甜。哎呀，刚菜市场抢的，说是保熟。一如呀，你来的刚好，这2张电影票拿好。这原本呐，跟我家那口子说好去看庐山恋的，这结果婆婆高血压犯了，还得带孩子赶紧去趟婆家呢。今晚7点的票啊，不看也是浪费了。赵婶，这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你跟我客气啥呀？一如呀，这说起来，你离婚也有一段时间了，咱该往前看了。我瞧着呀，那曾副厂长是个好的。上次咱车间小李，他家孩子发高烧，半夜3更的，是曾副厂长骑着自行车送医院的。就算刮台风啊，曾副厂长也帮咱左邻右舍修房屋。哎，这样的好男人，他打着灯笼都不好找。哎呀，一如呀，我好几次看见曾副厂长给你在他食堂的红汤馒头和卤肉片，他对你呀肯定有意思，这明眼人一看都能看得出来。今晚呀，你就约他去看电影，这一来二去，我呀说不定年底还能和你们喜酒呢。赵婶，你就别打趣我了，有啥不好意思的？我跟你说了，我得赶末班车了，这票你可得用好了啊！走了。刚才和赵婶聊什么呢？上次你说你喜欢吃橘子，刚才路过了水果摊，看见新进的黄岩碧橘，去买了些。谢谢你啊，家里。对了，刚刚赵婶给了我2张庐山恋的电影票，今晚7点的，有空吗？家里，我有话对你说。让我先说，我是男子，该我主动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。挥不去，苦闷散不去，为何我心一片空虚？为何你的嘴里总是那一句？为何我的心不会死？明白到爱失去，一切都不对。曾家里，我又为我也喜欢。喜欢你。我决定就为了你，为了你勇敢任性。世界在对我在左右，又何惧？总有一天，这一切变成回忆。所有风雨。这个数值我提前调查过，只要错10度就会导致机床报废。例如，到时候你可就不是被处罚，而是被开除了，都是你自找。厂长。梁美琴，梁美琴，你太过分了！无凭反
有功不说，现在竟敢篡改重要参数！根据工厂纪律条例，这是要送去劳教所的。厂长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就是一时被惹毛了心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求求你，就原谅我这次吧。从今天起，撤销你翻译员职务，下放车间当水所，打过写入个人档案，还有取消你的全勤奖金，再给我写5000字的检查，让工厂的公告区全厂职工统统引以为戒。换衣服怎么不把门关好？要是让别人看见了，多不好啊！好，听顾同志的，只给你看。对了。技术科的同志去车间核对设备了。厂长说咱们的曾副厂长是技术科的负责人，让我直接把议稿拿给你。好，等我核对完送去调度室。那天还要谢谢你，把厂长刚好带去了资料室。不用谢，他敢动厂里的设备参数，本就该付出代价。何况你我之间不必这么客气。既然议稿送到了，那我先走了。等一下。等一下。措手不及，遇见你我开始变得不太聪明，心跳加速，有时候呼吸也暂停，身体无法控制向你靠近，好喜欢你，像春天的花朵盛开在夏夜里，像微风吹过雨后泥土的香气，像迷途的旅人到达了目的地，像飞舞蝴蝶被绚烂色彩吸引，像流传许久神秘的爱情咒语。好了，我真的要走了，去医院看看梁美琪。如果我能给你短暂的开心。你是来看我笑话的吗？看我被架放到车间，又没了孩子，你很得意吧？我没有取笑你的意思。你的孩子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们一家根本就是吸血鬼，我要将他们赶出我家，那罗文刚就对我动手了。上辈子我收养的孩子虽然是他们的私生子，却被我教得懂事又孝顺，是那世身边唯一待我好的人。梁美琴罪有应得，可小孩是无辜的，看她流产，
我心里也不太好受，真的没想到会这样。可怜的孩子，如果能活下来，一定是个好孩子。得了吧，你看完笑话就赶紧滚，我不想见到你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是这样，不知悔改。你是俄语系毕业的大学生，进工厂时是厂里最年轻的技术员。你父母、弟弟每次来看你，都要跟邻居夸你有出息。论俄语水平，厂里没人比得过你。你本该在翻译科发光发热，可你却目光短浅，心思都花在勾心斗角上。罗永刚自私自利，可你偏要依附他。为了争风吃醋，毁了自己的前程，不可信。够了！你少假惺惺！你不就是想看我现在这个样子？你好上我当科长？我打算离开厂里了。什么？不可能！怕你见了梁美琴心里不舒服，想了想，还是过来接你，我才放心。谢谢你家人。对了，关于你父母落水的事儿，有了些眉目。当年罗永刚去找你父母提亲的时候，被你父亲用船桨赶了出来。罗永刚走的时候，看见了你父母渔船的缆绳松了半截。他不仅没提醒，反倒趁着你父母不注意，又松了一些。那天风大，船被浪推得往河心飘。等你父母发现，想往回划时，缆绳彻底松开了，船桨又落在水里，没有固定好。当时罗永刚就躲在岸边的芦苇丛里，眼睁睁地看着船翻，从头到尾没吭过一声。他们可真恶毒，你可是2条人命。不过好在移民署有了新的线索。当年放鸭子的老陈头就在河的对岸，亲眼目睹了全部过程。只可惜他后来跟着儿子去了新疆兵团，他侄子说去年冬天就断了联系。不过我有个老同学现在就在新疆建设兵团，我已经写信告诉他，说他帮忙寻找，一定会有好消息的。谢谢你，家人。一如，我已经听了太多次谢谢，我倒是想听点别的。别的？什么别的？例如，我爱你。顾一如，我爱你。我已经提出离职了。一如，你有这样的勇气，很了不起。我也跟厂长提出了停薪留职，技术部的新项目，我也准备交接给老张，带团队跟进。下个月，我就能从厂里正式离开了。这段时间你先跑起来，我也和老同学打听了外资企业的配件需求，过2周就能把第一批需求清单给你。厂房我也看好了，就在城郊的废弃的农机站改造一下，正好用得上。我也托人办了租赁手续了，你就大胆去做，
我会帮你处理好厂里的技术难题，对一些供应链的事儿也交给我。原来你都帮我想好了这么多。一如，我知道你的能力，也见过你发光的样子。往后的路，我会站在你的身后，看你昂首挺胸地走向前，走向你最想要的未来。有你在，我更有底气了。干了20年，手里的轴承都磨坏300多个，现在说裁就裁。去年我男人下了岗，我这要是再没了活，养孩子学费怎么办呢？当初进厂时敲锣打鼓带大红花，现在一张纸就把咱们打发了。兄弟姐妹们，兄弟姐妹们呐！哎呦，兄弟姐妹们都别发愁了，好消息啊！一如的公司要招工啦！刚才我路过他的品牌店，看见窗户上贴满了招工启事，说要招收30个技术工呢，还得交劳保呢。一如，就是当年赴厂里辞工的那个顾一如？可不是他嘛，一如的公司叫怡和，人家说了，怡和这俩字儿取的就是怡然同心、和衷共济的意思。知道大家难，特意腾了新厂房，就是要拉咱老同事一把，要一起熬过这个坎儿啊！真是没想到啊！走去看看，说不定还能赶上填表呢。走走。对，把姓名、年月日都写好，大伙儿快瞧呀，这就是咱们怡如的公司。整3个厂子，镇上2家品牌门店，市里还有1家。听说上个月发往法国的那批零件，光是提单都半尺厚呢。欧洲的订单到现在还在那邮局堆着呢。一如，一如啊，真是多亏了你啊，不然我这双手怕是只能去菜市场帮人卸白菜了。钟师傅，您客气了，是改革开放的浪潮推着咱们往前走。一如，你就是心善，还给咱们交劳保，都是应该的。大家同心协力，一起把活干好。都4点半了，家里该接念念放学了。我去吧，你在这儿盯着，晚上就不做饭了。我们带上念念去后面饭馆吃吧。老板突然捎话说他添了个大胖孙子，我们去沾沾喜气。行，那你跟念念说，让他乖乖等着妈妈。梁美琴，我是外科主任，孩子会被糖吃了。美琴，回家吧。回家了。俺家这房子收拾好了。我不回，我要去看洋房。我是外科主任，我还要去开会呢。我要今晚上就回家了。我是外科主任，儿子会被糖吃了。你再回家吧。闺女，咱们回家了。我是外科主任，就是梁美琴的父母，从徐州老家来的。以前他父母非要跟他断绝关系，看到女儿成这样，终究是于心不忍呐。也不知道这梁美琴怎么就疯了，听说是得了臆想症，天天念叨着自己当上了主任，生了大胖小子，住上了带院子的房子。罗永刚一家就更惨了，那个罗永刚入狱了，你知道吗？听说过一些。你爸妈当年溺水那天，我真的只是路过。当年我们把证据提交给了检察院，坐实了他蓄意杀人的罪名。想想也是后怕，枕边人竟是杀害你父母的人。他入狱后，他妈跟着小儿子去了其他城市，小儿子也不知道进了什么黑厂，去年冬天都杳无音讯了。听说老太太现在还在捡烂菜叶子度日，有时还蹲到那街边乞讨呢。哎，这就是作恶多端的下场啊！是啊，冥冥之中，一切自有安排。
看他在吃，是不是啊？妮妮啊，你看这个小金鱼的肚子啊，被你喂得鼓鼓的，要是再喂下去就要生病了。咱们把这个米留给外面的小麻雀吃，好不好？爸爸妈妈说金鱼不能吃米饭，会撑死的。来，过来。来，妈妈抱你。念念吃完了，爸爸妈妈带你去公园玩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看你吃的跟小花猫一样。妈妈，今天老师夸我画的画好看。哦，是吗？那念念画的是什么呀？画的爸爸妈妈和念念。我看看。